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明珠，欢迎收看《狗狗讲合法》。今天呢，俺哋来到苗栗嘅上茶，我来请一个客家嘅布景露菜布。那个露菜布啊，长一旧一样，唔对冇？都带啲阿妹嘅露菜布，长会旧旧嘅呢？听俺来你看哦。阿哥，你好，很久冇看到，你今日系冇明珠诶？像我妈多了，像我妈多嘛？旧嘅呢？你阿露菜布行去叫用暗香诶？哎，呀，你是两年了。客家嘅布景，而且啊，露菜布饼越旧就越香。有一个阿你，你呢阿你个后天就要磨麻薯，那那些事实在是懂。哦，可以试吃看看吗？做的是啊，会不会很咸呢？也一下么？会回甘，对不对？当甘啦，可以试啦，可以试啦。香香的呢，在喉咙里面会转甘哦。哎呦，不用不用。有一种说法，就是人家呢以前啊，客家人比较辛苦的年代，没有办法呢，就是准备嫁妆啊，给自己的小孩，所以在小孩出生的时候会来腌一个萝卜，然后等到他结婚的时候送给他，就当是一个传家宝这样子，因为这可以一直放下去，而且会越放越值钱，不用越久就越香。哎，越久越香。对哦，懂这样对喂，客家人的智慧就在这里。阿姑，这可以拿来做什么料理呢？煮三层肉，煮排骨，煮鸡肉，全部都很好吃啦。全部都做得哦。哎，而且头白开心。煮完米了，还有十几个年轻人在讲伊啦。这个卤菜脯啊，饼也旧就也香。欢迎大家来到客家庄的时候，一定要来品尝看看客家的黑金哦。这个卤菜脯真的是越陈越香。在这边，明珠带大家一起来复习一下认识的新单字哦。第一个就是多久，几久，几久。第二个就是香，香，香。第三个就是老菜脯越陈越香，老菜脯变越久越香，老菜脯变越久越香。老菜脯真的很棒，下一次你要来尝试看看哦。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